正宗川贝炖雪梨，咳嗽感冒，变天了，感冒了，喝这个很有效果的正宗川贝炖雪梨。这几天蛋蛋有点咳嗽，川贝炖雪梨这东西确实很灵，不管是我还是他爸，还是蛋，只要吃上个2顿，基本上症状就会消失了，效果特别明显。今年物价涨得真的是有点厉害，前几天去买川贝，涨到50元10克了，今天去买阿胶，价格吓我一跳。去年买的时候我就很感慨，想到07年的时候60几元半斤，去年买要120半斤，结果今年居然要211半斤。这年头真的是什么都涨，就是工资不涨，老百姓日子难过啊。原料：梨1个，冰糖几粒，川贝5克，小孩子吃的话3克，将川贝碾成粉末做法：一将梨顶部平切开，用勺子挖去梨心，加入川贝粉，加入冰糖，加入清水，不要溢出来。